到达地点，行驶了20多公里。好，把鹰掀下河去，下去。下去吧，还有你。全部下水去抓鱼。他不想下去，那是不行的。你这两个待会儿也要下去，2个11鱼鹰。现在鱼鹰差不多都下水了，我们用船把鱼鹰赶到指定的位置，待会儿叫他们下去下潜。好，东哥发力啊！这2只11鱼鹰在睡觉。11，哎呀呀！你看老早，你看，大鲫鱼上来了！是来，在这边，在这里上来了。鲫鱼，哇！你看那囊里面硬得很呢。喂！你看看老草鱼啊！哈哈哈！哇，好的。好的，渔船都过来了。哇，前面上巨货了！快！巨货！哎呀，巨货啊！哇！你来弄的吗？巨货！哇，5斤重的巨货！大巨货，咬什么东西的哈？给他赏，给点赏。对，你看这几只鱼都想来吃东西，哇，前面来巨货了，就在这片水域。起来了，快看，是大黑鱼吗？哇，你看看，你不能问问吗？对。哇，看看，猛啊！你看这条鱼，哎呀，小吧，好样的！鱼鹰只要一潜水就快有货了。潜水！每个船的船距拉得比较远。前面又上黄辣丁啊，到处都是黄辣丁。把黄辣丁抓上来，来吧，抓住黄辣丁，一会儿就浮上水面了。你看，就在前面，你跑不掉的。黄辣丁，在这里啊！哎呀，终于追上你了！哎呦，好漂亮的一只黄辣丁！哎呀，来了，黄辣丁上来了，跳上来！哎呀，亮啊，这黄辣丁！啊，亮吧？亮！又上一个黄辣丁啊！你看，漂亮黄辣丁，漂亮吧？漂亮。这个鱼鹰囊里面有货。这边也是，我来挖宝灯一会儿，又来一个。
哇，前面蹲了有甲板上蹲了有7、8只鱼啊，开始挖宝灯。有黄辣丁，有黄辣丁，有鲫鱼，有老草鱼啊！哇，这边都是的。哇，前面那个水波纹的位置来鱼了。哇，看看什么东西！就在我们的船底下。摸了！哎呀，那边！快呀！快！一定要搞上来！哇！你看，巨货！哇！几只鱼能抓到？小巨物！你看，鱼都不想走，都在这边看着。哎，你带的，不是你带的，你上来干嘛？黄辣丁，看看这只黄辣丁不小，大黄辣丁。好的，我们已经抓上来了。哇，上来了，漂亮！又是一条黄辣丁啊！看，很大的一条黄辣丁。怎么这么多的黄辣丁啊？哎，看看这只黄辣丁啊，你看，哎呀，抓到它！对，上船。好的，黄辣丁，哇，这只大哦！上来吧！哎呀，哇，漂亮！都在潜水。看看那边是不是来鱼了？漂亮！哇，看那边哦，上鱼了！哎呀，好的。我们去逮大鱼了。后边！快调转船头，去抓那个后边那边的大鱼！快！你怎么给玻璃带上来？哇，进船舱，看看这是鱼啊！潜水，快点！看看大鲫鱼，你看鱼吞的好厉害啊！哇，一会儿就吃到它的那个囊里面去了。把那个鲫鱼把它取上来。呦！哎呦！把鲫鱼取上来。取货！这上来了！哎呀，东哥把它抓上来，快点！哇，漂亮！哇，离我们船20米的地方，哇，看到那个大鱼了，已经露出水面了。我们快点过去看看。就在我们眼前，巨货露出来了。巨货！哇，巨货！哦，哇，巨货！哎呀，没！哇，来了！快！
你看大头鱼，我哥上来了！哇，你看那个鲫鱼，大鲫鱼，你前面又是个大鲫鱼，都是大板鲫啊！开始挖宝灯。哇，你看这些东西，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好兴奋，一个个，哇，展翅啊！啊，巨物上来了啊！哇，这是云啊，有囊里面，看它这囊里面有货。今天这囊鼓鼓的。哇，看看啊！哇，你看，逮上来了，没有丢。哎，上来了，一条小巨物。高灯啊，就是把囊里面的鲫鱼，是不是上鱼了？看看。哇，果然有货有货有货！你看，哇，可以挖货挖货！哇，好多，在水面下面上来了上来了，快快快！哇，巨物啊！哇，可以，漂亮漂亮漂亮！哎呀，可以可以可以，三个逮了三个逮，准备收音。你看，这刚刚这个一停下来，云全部围到自家的船跟前了。你看，又窜来一个，是我们船上的吧？对。好了好了。每只云啊，它都要去它自己的架子上，别的架子它不去。别人家的门啊，他不去呀。不是自己的架子，它不坐，它不站呢。还有一只。还有两只，上来吧！哇，漂亮！哇，这条可以，看看东哥今天的战果。哇，漂亮！来了。好的，哇，大家伙，还有一条，哇，可以，兄弟们，今天一下午的战斗，大概抓了有200斤鱼，不伤不害啊，不多不少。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再见。